进入冬季以后，很多肾气不足的老人便出现了咳嗽和哮喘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组我们居家可以自我调理好用的，专门帮助我们改善哮喘症状好用的穴位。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。我们常常说到气气归其，寿与天齐，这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这个人呐，他的呼吸越深长，说明他的身体就越好。我们去看那一些发哮喘的人群，哮喘发作的时候呢，第一个他的气很短，到不了肚脐，只到胸部；第二个往往喉咙里面还会有呼噜呼噜的痰鸣音。那么针对于哮喘，我们除了要健脾化痰之外，一定呢还要从肺肾来论治。咱们的肺主气司呼吸，而肾主纳气。呼吸的动作是由肺完成的，而每个人呼吸的深浅是由我们的肾决定的。肾气越充盈，我们的呼吸就越深长，便能够气气归齐。如果说肾气亏虚不足，这个人的呼吸就表浅。针对于哮喘，我们要健脾化痰的同时，来帮他补肺益肾。健脾化痰，我们可以选用咱们的膻中穴、丰隆穴。丰隆是化痰之要穴，而膻中可以帮助我们宽胸理气来化痰。除此之外，我们再配伍我们补肾的涌泉太溪穴，以及咱们益肺的中府穴、云门穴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些穴位它们在临床上面的定位和操作。大家一定要记得先点赞再关注，最后再分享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看云门和中府它们的定位和操作。先一起来看一下我们的云门穴。云门穴我们用简便取穴的方法，我们先摸到我们的锁骨，找到我们的锁骨之后，沿着我们的锁骨的下缘往外推到尽头，锁骨消失，下方的这一个凹陷，我们的锁骨下窝这一个凹陷的位点便是我们的云门穴。找到云门穴之后，我们局部采用按揉的方法，以一定的力度朝同一方向进行螺旋画圈按揉。找到云门穴之后，我们接着呢来找我们的中府穴。中府穴便在云门穴下1寸，我们用简便取穴的方法，也即呢我们大拇指的一横指，这一个位点呢便是我们的中府穴。那么中府穴我们同样采用按揉的方法，找到中府穴之后，我们将我们的指腹点按住我们的中府，以一定的力度朝同一方向螺旋画圈按揉，每个部位按揉3到5分钟。当然，对于我们的中府和云门，局部我们可以采用拔罐的方法，我们用一个小号的罐定在我们的中府、云门的位置，那么定5到10分钟之后再取罐。以上便是我们的云门、中府的定位和操作。好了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大家如果有什么疑问，一定要记得在评论区的下方留言。